定要走出去。而家唔敢講，政府都做到鬼佬，把啲邊入落。男人飲酒好少女朋友，一輩子一杯大把女仔追。酒精雖有道，唔飲又唔舒服。張師傅，阿婆你唔衰有冇醫佢？來！ 你咁嘅反應就知道，哎呀，呢個老坑唔錯啊，差幾歲？你管我75歲，我樣子像57可以嗎？年紀不是問題。我跟你講啊，如果下面有寡婦5、60是我的喜歡，沒有老公不是。人家打business到今年呢還沒有老婆，我介紹我妹妹給他。 你好啊，我妹妹小我2歲，是不是想住？我很少唱華語歌，很勉強唱首華語歌，美酒加紅酒。我只休息的手，看你望的我，你这块月圆，如果也是新手，我陪你喝一杯，我要美酒加大杯，一杯再一杯，一杯再一杯。 其实我喝酒一晚上是给的，就是8點給到晚上4點，就那麼給。一杯接一杯，一杯接一杯。